当初这里灯光设计的发想，大部分都是来这几个原则，让它有层次感、设计感。大家好，我是设计师豪哥。那我们在这个室内设计里面啊，有关灯光设计的部分，其实它还是蛮深奥的哈。但是豪哥好像平常在节目比较少谈到这一块，那我们今天就来浅谈一下。这是豪哥去受训这个灯光设计以后，可以跟大家来分享当初这里豪哥的这个灯光的设计是怎么样的去发想，然后来设计。其实它涵盖的这个学问还蛮广的哈，比如说它的这个照度啊，它的衍射性啊，它的瓦数，甚至它的这个流明，这些我们都要考虑进去。但是呢，我们今天是算浅谈哈，那我们怎样去让它有层次感，然后它有活泼，有一点设计感，那我们就要透过我们这些灯光灯具的东西来去呈现灯光啊。主要我们是分为三个东西来规划。第一个我们称为是主要的照明，这主要的照明就是让这个空间啊可以达到一个明亮的感觉，就是它的每一个角落、每一个空间都不会有暗角的地方出现，但是又不过于太亮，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啊，我们都通称它叫做环境照明。那环境的照明啊，我们一般采用的就是豪哥在节目之前有分享过的砍灯。那砍灯呢，就有分3000瓦，你想要让它偏黄一点，或让它暖色一点，可以用到4000。如果你想要让它再暖一点点、暖白一点的话，我们会选择4000K， 这也是最主流的这个砍灯的这个颜色哈。所以我们也通称这个就是我们常在用的主要的这个环境的一个照明。那再来呢，我们会谈到的就是会规划这个重点照明。那什么叫重点照明呢？比如说我们餐桌上面做了一盏吊灯，那它的光源是往下打，大概在70公分左右。那打下来呢，它所照射的范围就是在餐桌上面，让我们在跟同学或朋友或邀请家人在这边聚餐的时候，让我们的食物看起来更加的鲜艳。所以我们在这个餐桌上面，或者是在我们主人的收藏柜里面，也许他有公仔啊，也许他有收藏洋酒的习惯，所以我们也会在柜体内打上背光。所以我们这个重点照明呢，主要还是看这个客户的需求，他有哪些地方想要呈现的。那像我们的餐桌啊，我们的柜体，甚至我们的层板都可以来做这些间接照明或者是重点照明的设计。那再来一个，最后一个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有设计感的或有趣味感的这一些灯具。那这些灯具呢，它基本上是没有任何照明的效果，也就是说它对这个环境呢，它的存在只是一个更加的有一种特色，有一个个性或者是一个活泼。那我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主要在这个环境里面豪哥所有的灯具的设计。像我们在这个入口处这里啊，我们通常会设计几个开关的回路，那豪哥会把它我们现在所有的光源把它切割开来。你看到这边有4个按钮，都是我们在这个环境里面的这个开关电灯的回路。当然前面2个就是我们主要的照明，我们主要的照明呢都来自于我们这个天花板。我们看到的这些砍灯啊，它有9公分的，有12公分的，也有 AR1111 这种双灯型投射灯。在当初的设计都是我把它归类在这种环境的照明。其实我们的模式可以分成我主要想要现场环境不要那么的明亮，可能在看电影的时候啊，可能在休息的时候，我们就不会开到那么多灯，所以我们的回路啊就会把它分割开来。哦，像这个，你有没有看到刚才2个颜色其实不太一样的？一个是比较偏暖白，一个是比较偏3000K。那我们两个一起开启的时候呢，它呈现的是一个综合的状态。那如果我单纯只开这个轨道啊，代表我就这个动线我就没有在使用客厅了，我就是这个动线一路到厨房那边去，然后到了厨房这边以后啊，我们这边再做一个回路。所以这个这样的光线的设计啊，主要就是在针对说我们进厨房以后要先在厨房这里备餐或者是准备我们的餐点，那客厅的部分我们暂时灯具就不用打开。所以这一条呢，我又把它设计成为一个走道的概念，但是它又兼具我们环境的概念。那再来看到呢，我们
刚才豪哥有讲了一个间接照明、间照或者是重点照明，在我们这里。重点照明呢，我们把它摆放在哪里？摆放在我们的餐桌上面。像我们这里在离这个我们桌子大概我会设定在70到90公分上下。为什么要这样设定呢？第一个，它的头部空间刚好，如果我要在端菜什么的时候，我的头是不会去撞到我的灯具，所以我们要去取决于什么？取决于我们的这个家里的主人他的身高，然后最高的那一个去设定我们这个吊灯的这个高度。那我们今天如果在这个桌面上没有看到，我摆了一个遥控器，它在中心点的时候它会非常亮，然后到旁边它就暗掉了。所以说我们的这个间接照明或者是重点照明啊，我们就把它设计在我们的餐桌上面。再来，我们的餐桌的这个灯具可以选择一个比较有设计感的，它也可以让我们这个整体空间里面它的灯光的层次加灯具的层次氛围再往上堆叠上去。那除了这个间照以外啊，我们还有另外一个间照，就是在这边。那这个间照呢，当初的设定就是在这里摆放一些家人的一些照片，一个植栽，室内植栽的一个效果。那间照的话，它是从背部打光出来的，所以它给我们的感觉在这里的层次上面是有一些不一样的变化，它是层次的，它不像刚才我们在餐桌上面啊是直射的，我们是打背部的光，再从背部的光透出来，所以它这里整体氛围打出来呢，它没有那么的那么视觉上它没有那么的抢眼，让你好像看得眼睛不舒服，但是它又有一个带有一点氛围的光在这里。除了我们这个环境的光啊，还有我们这些间照重点照明的光，还有一些趣味的光，甚至是有设计感的光。那这里呢，我们在角落这里挑了一个充满着设计，但是你就会觉得它很有趣，但是不了解，不会全然了解这个灯具的设计的概念，只是它在那边凸显的这个角落，在这个空间里面是一个很有趣、很有设计感的灯具啊。比如说像这一个，那这个空间呢，就规划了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灯具，那它是一个我们称为壁灯型的东西。所以呢，在我们空间里面啊，我们除了我们的环境光、我们的这个重点间照光，还有一些就是我们这有趣的灯具，包含最近我们也买了一个直视的，它的。背部看起来就是一根细细长长，但是它打在我们的墙面的时候，其实这两个这种有充满设计的这种台落地灯啊，或者是壁灯，它对我们这个环境，对我们这个环境啊，是它的光源对我们环境是没有意义的，是没有主视觉照明，也没有重点照明，但是它在这里就可以呈现一个跟让这个环境的这个灯具灯光更加的有层次感。所以呢，我们在室内装修、室内设计里面呢，在我们的设计这个灯光的时候，我们就思考了几个点。第一个就是我们的环境的光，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的间照、我们的重点照明，再来就是我们的这个有趣的、充满设计感的这些灯具。好，那其实在我们老屋翻修、室内设计甚至商业空间设计里面，这些灯具灯光的设计它其实是蕴藏了比较多细节跟要去思考的一个面向的方式啊，但是呢很少会真正去琢磨到那么多，所以呢我们主要是抓紧那三大范围，这个我们自己在规划的是一个重点。第一个就是我们的环境光主要的照明，第二个就是我们的间照跟我们的重点照明，再来就是我们的这一些设计的有趣的落地灯、壁灯、台灯都可以。那透过我们这样的堆叠啊，这个空间感的这个灯光，它就不会这么的呆板，它会有很多很多的层次在那边。包含我们透过很多我们的这些回路，当你想要全亮的时候，你就把它全部都打开；当你想要局部或者是部分的时候，你就关掉几个。那就因应你在这个客厅或餐厅，在这个空间使用的时候，你想要它怎么表现，它就怎么表现，就不像我们以前传统这样，啪一个全屋都亮，啪一个就全屋都暗，那这样的灯反而就是失去了它的乐趣在那边，那你也很难去做到它的层次感。我们在灯光设计的发想大部分都是来这几个原则，那我们下礼拜见，拜拜。